的感情才会加分。Oh yes, I know。我想想怎么问你啊，就是你有没有女朋友啊？在这里，或者是要好没好的？想什么呢？想什么呢？刚在地铁里没信号，相信我，我对你是认真的，非常认真，相信我。我去送你，现在就出门了，我们火车站见，等我。好，那你坐酒店门口的电车过来，我就在下一站。小果，小果，你爸妈让我给你带点东西过来，我待会儿拿给你啊。你等我回来再说吧。回来一起吃晚饭吗？我等你。不一定，但你别等我，我晚上约了师姐。这个也不错。真是色灵之魂。他们说必须有勇气穿。要标注是某某时分，他们说必须有勇气穿过沼泽和丛林，经过了考验的感情才会加分。Oh yes, I know。直到我在饱食时分遇到你，和你有关的一切都是我生命的减分。我的呼吸，我的节奏和情绪，看世界的眼神变得无比认真。直到我在学琴时分拥抱。反正已经见过教练了，送你去车站再回来没问题。之前是你来，也该我送你。
你再不说话，我下站就回去了。我说话又不好听，说多了怕得罪你。你过去也是这样吗？差不多吧。跟男的就没什么好顾忌。那女孩呢？女孩估计都怕我吧，很少找我说话。就没有你想主动交流的女孩吗？从来都没有。谁说你没主动过？你追了我。为什么问我在学校有女朋友？就觉得太快了，心里不太踏实。那你说说，我该怎么样自证清白？我都来送你了，还要怎么证明？要是不相信你，我来都不会来。从过来，每天都忙着上课、兼职，还有练球。今年毕业，我是恨不得一天拆成3天用，找工作、修学分、申请读博，还要每天的固定练球。最近的话，还要一直往返2个城市。相信我，除了睡觉和你，我根本没有时间想别的。什么叫睡觉和我？措辞不同，但意思你明白就好。